这两天在机场撒狗粮的明星情侣真是不少啊。4月6日，上海，韩庚和女友卢靖姗亮相机场，韩庚一身白色套装，帅气十足，女友卢靖姗卡其色风衣搭配牛仔裤，清爽宜人，两人十指紧扣上电梯，眼神十分有爱，不时甜笑热聊，狂撒狗粮。两人自公开恋情后一起回家过年，滑冰、录节目、出席公司年会，频频发糖，感情特别稳定，都有种老夫老妻的感觉了呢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